学博士当街一诊，分文不取，药到病除。嗯，这可是吴医生，我们这边有没有神医？什么一旦发作都能治，快快快！思虑过重，以致气血淤堵，没什么大事儿，我给您开个方子，您照方子服药就好。大小姐，大小姐，快跟我回去继承亿万家产了！不要！大小姐，你等等！对，快点，大姐，我天天吓唬你呀！怎么了？快跑，车了不起啊！你看，你把我们车子撞人。够吗？不要这么放肆！追呀！快走啊，注意安全啊！赵谦，你敢拦我？你听我解释，我信不信我让我爸把你发配到南非，和老虎睡在一起？哎，别！小姐，夫人可是再三叮嘱我，一定要把你带回去和叶氏的掌门人订婚。你不跟我回去的话，我也没法交差啊。我的婚姻我自己做主，别说什么叶氏掌门人，就算天王老子来了，我也不嫁。口气不小，真当没人治得了你？夫人，这么来了？堂堂九州大国首富之女，居然找了个穷小子当女婿，你说我能不来吗？浩博和别的男人不一样，不知道我是首富千金。况且他今天还约了我去民政局，肯定是要跟我求婚。况且什么？况且，哎，爸，你怎么来了？哎，夫人，我去追。算了，双双被我保护的太好了，心思太单纯。结婚的事不能马虎。叶氏的叶景琛是我千挑万选的女婿人选，家世德行都是上乘，和双双倒是良配。夫人，但是叶总裁从没有在公开场合露过脸，外边有谣传说他相貌丑陋，见不得人。我说过我不会脸您，无奈大小姐可是九州首富千金，这婚事容不得你拒绝。好，您不要后悔。叶总，您让我找的人找到了，这是他的资料，姓吴，现在在民政局门口。您是开车去民政局。今天是我和浩博恋爱三周年纪念日，他向我求婚，我送他价值10亿的夜市合同，真好。一会儿我就告诉他我的真实身份。吴小姐，你是？自我介绍一下，牛津商学院博士毕业，27岁。我是。不行，还不能暴露身份。如果他知道我是叶氏掌门人，会被下毒的。更何况他要替我挡的可是九州首富吴家大小姐。目前暂无工作。你不介绍一下吗？啊，我叫吴双，今年26岁。我是著名神医双明，又是九州首富吴家未来掌门人，我该怎么介绍呢？可以了，我没必要了解这么多，赶时间去登记结婚吧。结婚？什么结婚？我们不是约定好假结婚，为期一年吗？先生，别认错人了吧，我可是有未婚夫的。不好意思，认错人了。你给我找的契约结婚对象吴小姐怎么还没到？浩博终于来了。这是
他是谁？这是我未婚妻，我们今天是来结婚的。现在跟你说一下，你说。你不是要和我领证吗？别痴心妄想，你就是个三流穷医生，我怎么可能娶你？我已经帮浩博拿下了价值100亿的合同，浩博现在是叶氏集团经典的合作伙伴。以后哪怕成为九州的首富也不足为奇。你也不照照镜子，小品你配？浩博，叶氏的合同其实是……闭嘴！无双，从今往后你我之间再无任何，麻烦以后叫我段总。段总，浩博可是身家过亿的总裁，就你一个小医生也配叫他的名字？我几亿身家就敢这么侮辱人？不，你就像一个狗皮膏药一样对我死缠烂打，你赶快死心吧，不要找也是找像依依这种出身高贵的大小姐，你这种货色看都不会看一眼。段浩博，我本是怕你自卑才隐瞒身份，暗中帮你获取资源，甚至帮你拿下和叶家的合同，你居然背叛我。你知道我是谁吗？你是谁？你就是一个摆地摊给老人看病的骗子。你该不会想说因为你姓吴，你就是九州首富吴家的千金了吧？你就是九州首富吴家的千金。笑死人了，你个骗子还敢说自己是九州首富之女。浩博的合同可是靠着我叶家大小姐身份拿下的，关你屁事。就凭你也配？他不配你配？穿了你穿什么玩意？哪有正常人在大街上穿个婚纱的？你有哪点能比得上依依啊？至少我不会破坏别人感情做小三。胡说，是污蔑你！你连路边的狗尾巴都比不上，还敢和依依这种大小姐相提并论，真是不自量力。依依，虽然你之前已经答应过我，但是今天在民政局门口，我得让大家再次为我做个见证。你愿意做我老婆吗？当然。看到了，是浩博向我求的，你才是那个不要脸的小三。浩博，段浩博，你个人渣！你这么死缠烂打，不就是想要钱吗？这100万，我就当打发叫花子了。我们根本就不是一个世界的人，还不赶紧拿着！这100万可是你这辈子都赚不到的。你说的对，我们不是一个世界的人，你会后悔的。妈的，给脸不要脸！一个大男人对女人动手，可笑吗？你知道他是谁吗？他可是叶氏集团经典的合作伙伴，段氏总裁段浩博。段。不过是跟着叶家背后讨饭吃的狗官，也敢在我面前叫嚣。妈的，是什么东西？我就是你这条狗的主。你不会是想说你是叶家掌门人叶家二公子叶景琛吧？没错，我就是。叶家二公子连我都没有见过，你竟敢冒充他，简直是不知死活。你们两个一起的？哦，我知道了。无双，你跟我分手就这么受刺激？找了个不三不四的小白脸来假装叶氏掌门人，要是被叶家知道，你们俩就死定了。真是物以类聚，人以群分，两个人脸皮都这么。叶家掌门人叶景琛从来不对外用真实面貌，他难道是为了帮我入叶家的谎？他难道是为了帮我入叶家的谎？不过他说谎也是为了我，不如先帮他圆过去。叶景琛有幸被我父亲接见过，我可以作证他就是叶景琛。你这么吹显得我说的话也不太可信。我不说你的话更不可信。你们俩在那眉来眼去干什么的？浩博，别理这两个神经病，后天就是叶家的晚宴了，叶家掌门人会亲自出席和合作方签约，到时候就能见到你的偶像了。叶二公子从来不出现在公共场合，更不和陌生人接触。毕业你不是说你是叶家大小姐叶二公子的表妹？那到时候你一定要牵线介绍我们俩认识。包在我身上。我什么时候有这样一个表妹？我倒是很好奇你们这帮吹牛
晚宴那天，叶二公子如果不搭理，你们该怎么做？哪有你这个废物说话的份儿？他们就是吃不到葡萄说葡萄酸，毕竟像他们这种人，一辈子都体验不到上层社会的生活。你说，我劝你赶紧把钱捡起来，拿钱滚蛋。毕竟像我这么大方的好男人不多了。段浩博，你也算男人，我无双离了你，有的是人抢着要。你不是要和我结婚吗？啊？哦。为了躲避和首富千金联姻，竟然跟一个冒充首富千金的骗子领证，真是有意思。没想到和我结婚的不是浩博，而是一个刚认识的陌生人。不过这样也好，躲过了我妈为我安排的商业联姻。对了，还不知道他真名叫什么。啊，起来起来起来，别耽误我跟依依领证，走走走。真没想到，我为了这种人付出了三年青春。真是瞎了眼！那要恭喜你及时父母，还有救。今天谢谢你了。过几天的晚宴是叶家专门为我准备的，到时候我可以让叶先生假装承认你是叶景琛的，帮你圆了今天吹的牛。我看要帮忙的人是你吧？晚宴那天我可以假装承认你是九州首富之女。让你那个趋炎附势、狗眼看人低的前任和他的小三无地自容。什么鸟儿故事？什么首富之女？短剧看多了吧？起开起开！要去哪儿？我送你。行了，租来车就别秀了，小心被蹭坏。您得这眼睛看到我租的车，这车上刻着我专属。我也有车，要不我送你？你这个座驾。倒是蛮朴实的，可别小瞧我的自行车，这可是搭搭为了讨好我爸专门为我量身定制的。他们本来还打算把车身制成纯金的，我怕太高调。打住打住，你是说全九州最大的互联网平台为了讨好你爸？我们都有座驾，各回各家吧。好吧，拜拜。对了，记得来叶家的晚宴。喂，什么？叶家的晚宴是给我们准备的订婚宴？今天我一定要制止这场商业联姻，我退婚。你稍等一下，现在有点堵车，马上我接你去晚宴。我已经到了。你胆子还真大，没有邀请函去晚宴会被人拦住的。你放心，我们大宴会厅就跟首富千金男伴，会有人带你进去的。你胡说什么？我自己家办的晚宴，我需要担心？喂，这人怎么这么执着在我面前演戏呢？我不会瞧不起他。虽然是我自己，也没必要非得假惺惺的人设。你好，请出示邀请函。我没有邀请函。没有？没有就滚一边去！是为我举办的宴会，我要什么邀请函？为你准备的，没错。你以为你是首富千金啊？没有邀请函就赶紧给我滚，别在这碍着我眼。你，哇，这不是无双吗？没有邀请函也敢往里面硬闯，被拦下的滋味怎么样啊？看你这副穷酸落魄的样子，真是丢脸。段总，您认识他？我当然认识，他就是一个被我耍了的三流医生。这是我们的邀请函。需要看吗？段总说笑了，乘客处啊吩咐过，合作方都是贵客，您不需要邀请函也能进。看到了吧，这就是你我之间的事。某些人呀，脸皮还真是厚呢。看我们家浩博搭上叶家新友顾恩，居然还跟着来参加叶家晚宴。你哪只眼睛看着我是跟着你们来的？我知道你对我余情未了，但我们已经分手，死缠烂打这套对我没用。你算什么东西？我对你死缠烂打，你也太看不起你自己。哦。我知道了，叶家请了九州众多名流，其中不乏各界名媛少爷。莫非你是带着你那个骗子老公来组团拉客的？我
我警告你，赶快给我放干净点！哟，看来是被我说中了。要不你跪下来求我，我就带你进去。毕竟你们俩那点钱还是要留下来靠着营生的。居然敢打我！既然你管不住你自己嘴巴，那我就听。无双，赶紧跪下给依依道歉，否则就别怪我不顾往日情分。情分？是我念在情分上饶你。若不是当初我被流氓尾随，被你碰巧救下，我又怎会爱上你这个要学历没学历、要家境没家境的凤凰男？如今我在背后扶持你成为亿万富翁，你居然跟别的女人一起过来背叛我们，要了你的狗命，就算是对你宽恕。爽，你脸皮可真够厚的。明明是我扶持的浩博的事业，你个江湖野医，哪来资源扶持浩博？韩冷，你干什么？把他给我抓起来！谁敢碰我？首富千金，死到临头了还要装？给我打，给我好好的打，打得越狠，奖励越多。是。你一个三流医生也敢在此造次？你要干什么？我今天就去段子，好好收拾收拾你。你们谁敢收拾他？没事吧？没事。说，你还真跟这个穷鬼混在一起？哟，你这个穷鬼老公为了给你撑面子，挺下血本啊，连纪梵希最新款都穿上了。这穷老公不会为了攒件衣服钱去陪客做牛郎吧？你们脑子里装的都是屎吗？听不懂人话？你个臭牛郎说谁呢？他是我叶景琛，就是叶家的少夫人。你们敢背我二人行，怕是不想活了吧？他是叶景琛？他说他是叶家二公子，我们俩认识他吗？他就是个屁！我就说你个小牛郎哪来这么大本事？在我手中你就是不听，现在他们俩面前被揭穿，太尴尬了吧？这个陈文怎么培训的亲友，连自己家的老板都会。你不过就是无双花钱雇来的牛郎吗？竟敢直呼程特助的名讳，是想死吗？程文是我的助理，我想怎么称呼他的名字就怎么称呼，我让他往东他不敢往西。竟敢侮辱程特助，保安赶紧把这个下三滥拖出去，我收拾一顿。哎，看来还是得我亲自出马呀。你放心，既然我答应过帮你圆谎，就一定做到。给我电话。你说什么呢？我马上叫你跪下给我道歉。程文，马上给我过来。赵青，有人来应聘。两个废物装的没完了。段总，接下来的场面可能有点血腥，要不你们先进去。做得好，我会给你当面邀功。竟敢在叶家的地盘闹事，害得我们被责骂。两个废物，今天爷爷就让你们见识见识死字怎么写。小心！哥。程特助，他们就是一群装逼的狗男女。闭嘴！睁大你们的狗眼看清楚，站在你们面前的是今天晚宴的主角，你们是活腻了吗？是属下照顾不周，请责罚。下不为例。难道他们真的是？道歉，跪下。是我用力不慎太深，是我狗眼看人低，你怎么了？程文。你的人不认识我没关系，但不能冒犯他。是，小心。算了，起来吧。算你们走运。这叶二公子跟首富千金关系挺好，那怎么还让我给他找契约结婚对象呢？今天晚宴是叶二公子和首富千金的订婚宴。没错。全酒中只有首富千金才算得上大人物。今天就要见到这位大人物了。下面有请今天的订婚宴主角叶氏掌门人叶景琛和首富千金吴大小姐。
张夫人，实在是不好意思，我家那臭小子好像是有点感冒了。没事没事，你家双双呀，也不是害羞了。反正是来和叶景琛退婚的，就没必要让他见到我的样貌了。万一他不愿退婚，要对我死缠烂打，那岂不是麻烦？无双还不相信我是叶景琛，万一他发现我的联姻对象是大小姐，吓得暴露我俩的契约婚姻就完了。不能让无双认出来。既然主人公出现，我现在宣布我要退婚。你在那胡说什么？爷爷，我结婚了。什么？怎么这么巧？我也结婚了。你要气死我！你给我出来！景琛，爷爷，你看把爷爷都气成什么样子，赶紧去把婚离了，然后去找大小姐道歉。大哥，我说过我不会联姻的。你胡闹！也不知道保安把那两个冒牌货赶出去没有。还管他们干什么？我得趁机和叶二公子拉拢一下关系。叶二公子，我是段氏集团不长眼的东西，你没看见我跟老爷子说话？滚开！你没看见我跟老爷子说话？滚开！啊，是我不是说话。这婚我说结就得结。这一二公子的声音怎么这么耳熟？他是我叶景琛的妻子，就是叶家的少夫。他不是叶二公子，他是那个牛郎。竟然敢假冒叶二公子当众羞辱我，饶不了你！叶二公子，果然是你这个臭牛郎！你段浩博脑子坏掉了吧？竟然敢骂叶二公子是牛郎！他这种档次，肯定没见过叶二公子的真面目。你一个被女人包养的臭牛郎，居然敢扮演成二公子，混进叶家晚宴，简直不知死活！我正一肚子气，一点死，你们两头猪就送上门了。我看你也长得也挺不错的吧？你这样的应该是我店里头。臭丫居然敢打我！不仅骂叶二公子，还摸叶二公子，真是不知死。你装什么装？真当自己是叶二公子，是不是还想让人再把你拖出去？你再挺一个试试。一个吃软饭的还敢跟我较劲？我可是身价过亿的段氏总裁，像你这种下流，连给我提鞋都不配。你真是蠢得让我发笑。怎么戳到你痛处？没事，小爷我大。只要你跪下把鞋给我舔干净，我就放你一马。今天我就让你见识惹怒我叶景琛。浩博，这个臭丫子，你居然敢打浩博，你知道他是谁吗？他可是叶公请来的贵宾。贵宾？什么时候贵宾两个字变得这么廉价？小小的段家也配做我们叶氏贵宾？你居然敢在这儿口是狂言，你信不信立刻找人把你带走。我看谁有这个胆子。是谁在叶家的晚宴闹事？爸，还不赶紧替我就是你死丫子。敢惹我的女儿，我绝对饶不了。这可是叶家保安队队长，要么你给我道歉，要么你就别想离开这个地方。爷爷，你果然是叶家大小姐，连保安队长都听你的，我一定努力争取早日配上你。就是这个人在这里闹事。这段浩博犯病也就算了，叶家保安队长也精神不正常了。看来叶家二公子要血洗宴会厅了。是我，你能怎么样？这臭丫子还敢在这儿怎么样？还不赶紧把他带上去，等他打一顿。咱队长女儿的意思应该就是咱队长的意思。看到了吗？敢在这儿跟我斗，眼看你配没配。胆子不小，敢抓我。抓你又怎么样？你刚刚打我一拳，我现在就还给你。混账，蠢货，废物。不是，不对呀，应该是打这个死丫子，错了呀。闭嘴！你这群废物，
今天闯进大祸了，都害死我呀！啊，叶枫，属下无能，赶紧赎罪。叶枫，属下无能，赶紧赎罪。不可能，他怎么可能是叶家二公子？既然是我的偶像叶景琛，他为什么会和无双在一起？这不可能。这段浩博想逆天和叶氏打上关系，没想到却得罪了叶二公子，真是愚蠢的事情，真是活该。二公子饶命啊，是我瞎了狗眼，是我有眼不识泰山，求您饶了我。饶了我吗？我给了你这么多次机会，你都不中用，现在后悔晚了。我叶景琛之所以不想以真面目去面对大众，就是因为我想低调，不要被像你们这样的臭鱼烂虾缠。我是真的没想到，你们这些不长眼的蠢货竟然敢在我的头上蹦。今天当着众人的面，我宣布叶氏集团和段家的合作合同作废，并且永不合作。叶二公子这是对段家下了封杀令，和段家合作就是和叶家作对，我们大家都不要和段家打交道。浩博，现在怎么办？听说你是叶二公子的表妹吗？你怎么可能会不认识你表哥？贱人，你敢骗我！贱人，你敢骗我！不是的，我是远房的，我表哥一直不喜欢才让家庭聚会，所以我才会认不出来的。把我当傻子吗？还敢骗我？不是，我没有骗你，我和我的事情我可以解决。真的？啊！我求求你听我说，你还要说什么？你居然敢瞒着我跟那个穷小子领证，你爸要是知道了，非得把你的腿打断不可。我没跟浩博领证，跟你领证的是别人。什么？才一天时间你就换了个人，还闪婚？双双，你这不是胡闹吗？你到底还是不是我女儿？你脸怎么了？没事，就是最近总熬夜。怪不得戴上面具。妈，好了，我真的没胡闹，我发誓，等我解决完这件事情，就向你和爸请罪，你就再放任我几天。妈，求你，真是管不了你了，自己的烂摊子自己给我收拾好，过几天拿着礼物去叶家请罪。收到。对不起爸妈，让你们担心了。但是我一定要让这狗男女得到应有的报应。叶老爷，您怎么来了？老夫是向你来赔罪的。我那不孝的孙儿。您放心，我没有生气，我爸妈也不会生气。毕竟这场退婚的闹剧我也有份。我实话告诉你，我的时日不多了。什么？我是想亲眼看着我的孙儿有一个美满的家庭。我理解您的心情，但是婚姻大事强求不得，如果不是两情相悦，是不会要好结果。我们叶家有好多事你还不清楚，算了，当我没有说过。叶老爷，叶老爷，快把叶老爷扶上车！什么情况？爷，脉象紊乱，恍若无力，还伴随着呼吸急促。爷，叶老爷这中毒之兆。什么？怎么可能？
不对，这是慢性中毒才有的症状，难道刚才叶老爷说的话另有所指？老小姐，你懂医术，你确定这是中毒？看叶老爷脉象，暂时没有大碍，这是叶家的家事，我不能贸然干涉。我也不确定。叶大嫂，我先带叶老爷去医院做个全身检查，我有事先走了。哎，大小姐，臭老头，你真他妈硬啊！给你下了这么久的毒都没死。叶大嫂，进来。叶大嫂。你能不能求求情，让叶二少放段家一马？凭什么？难道你不记得我们之间的感情了？要不是叶明轩是个朝三暮四的男人，我用得着去巴结段浩博？刚才叶二公子教训段浩博的场面真是大快人心。对呀、啊，这段浩博落得被叶氏封杀的下场，真是活该。大小姐，是你。大小姐，这叶景琛能教训段浩博这样的烂人，证明人还不错。不如我提点他一下。我劝你提防点家贼，明天被人长期下毒了。什么意思？看到我算你走运，明天去参加张兰若举行的慈善拍卖会。那里有救你爷爷的真孝材。我先出去。我把我知道都告诉你大哥了，由他去。真奇怪，不过他声音怎么那么熟悉？给我查一下张兰若的慈善拍卖会。叶老爷会毒花，也是对今天的退婚刺激。怎么说也有我的原因。这药材还是我买来给他赔罪吧。赵青，通知张兰木，我要参加明天的慈善拍卖会。来来来，大家快点集合了啊！马上大人物就要来了，这快点啊！你们两个一会儿到大门口去迎接大人物啊，一定要让他感受到咱们的热情，好不好？服务一定要周到，明白了吗？你们两个24小时必须给我三拜，在拍卖会期间一定要密切注视大人物的行踪。大家在此期间一定要保持12分的精神，不能出一点差错。说明可是九州著名神医，而且还是我的救命恩人，我可得好好招待他。是哪个大人物？我也是知道，但肯定身价不菲。快点啊，赶紧的！姚树莲的高定，爱马仕的包，西奥的红底高跟鞋，天哪，全是大牌！我们要见到的大人物，肯定就是他。欢迎莅临兰若拍卖会。江景涵，你怎么在这儿？你是无双，你两位认识？我曾在扁食医那边学过医，他来旁听过几天，我们算是半同门。谁跟你是同门啊？你不过是一个学术不精的三流医生吧？今天来参加兰若拍卖会的人，都是身价上千亿的，你穿着一个地摊货也敢来，真是自不量力。江景涵，那江家家主见我都得上来问候，你一个小辈有什么资格对我指手画脚？我江景涵是未来江州的掌门人，我江家掌握的是江州的命脉，
你一个学术不精的三流医生，也敢对我江家不敬？我看你是活够了。江家大小姐，听了，我们要接待的大人物就是他。三流医生，我怎么记得之前你和我比试的时候是你输了呢？你给我闭嘴！江家大小姐这么尊贵的人，怎么可能输给你这种人？就是我们拍卖会随便一件宝贝都得上亿，像你这种穷酸货怎么可能买得起？你们也太可笑了吧！放着真正的大人物不管不顾，去迎接一个小小江家大小姐。大人物？你是什么大人物？会吹牛的大人物吗？一个骑着自行车出现的人也敢说自己是大人物，真是笑死人。是啊，穷酸货，你知道江家大小姐这包值多少钱吗？这可是价值百万的爱马仕，把你全家买了都买不起。别说这包了，今天就是这拍卖会，我说我想要，你们老板张兰若就会屁颠屁颠的送到我的手上。无双，你怎么这么能吹啊？你是不是跟牛魔王拜过把子呀？我还第一次见你这么厚脸皮的女人。大小姐您放心，就得把她赶出去。像你这种下等人根本不配来我的拍卖会。放开。哎，等等，让他进去。像他这种人啊，根本就没有见过这么高端的拍卖会，让他进去长长见识，也长长教训。该长见识是你。大小姐您别生气，今天来的可能是九大洲的年龄，等等我看他怎么嚣张。带路。当初张兰若说凭借此卡能够一元购买任意拍卖场里的东西，今天就凭眼睛证明。不过这可是个慈善拍卖会，我就花这点钱不太合适吧？张老板怎么回事？居然放一个穿着这么邋遢的女人进来。今天拍卖会将拍出一颗生长了300年的天山灵芝啊，估计也是想混进来一个风采吧。张老板说今天有个大人物，说的该不会是他吧？有请九州江家大小姐江景涵入场。掌管九州医药的江家，原来他就是那个大人物。看来天神灵芝非他莫属了。这么爱出风头，那就让你当这冤大头做点慈善吧。不过是一个小小江家，至于这么搞定？你再说一遍。我说你一个小小江家搞这么大阵仗，至于？你这个穷酸货，竟敢侮辱江大小姐！再敢口出狂言，我就让保安把你赶出去。看到了吗？像你这样的人都会需要我出手，就会有人抢着替我解决你。江景涵，我劝你低调点，免得话怎么死的都不知道。我倒是真的很好奇，你哪来的勇气在这里跟我叫嚣？我靠本事立足，我对自己自信不是很正常吗？不过江景涵，天外有天，人外有人，你拿江家名号在这里横行霸道，盲目炫耀，算了算了。这女人究竟是什么来着？敢这么跟江景涵说话？敢这么看不起江家的，这世上只有两个人，一位是江家一直想挖的神医双明，另一位就是九州首富千金。他看上去平平无奇，哪来那么大胆？既然你觉得自己很有本事，那我们就在这拍卖会上比，看看谁的本事更大。朕有此意。下面开始竞拍今天的第一件拍品，唐代官窑出土的三彩侍女一对，起拍价100万。150万。200万。220万。500万。这女人输得起钱？穷酸，我警告你，故意抬价是会被赶出去的。1000万。1500万。这穷酸货装有钱人装上瘾了吧？2000万。羊毛也不能给这一只薅，先这样吧。怎么不加了？这次价高明显贵了，干嘛做晕大头？2000万一次，2000万两次，2000万三次。恭喜江大小姐。看到了吗？这才是有钱人。这兜里没钱的就不要在这大众脸充胖子。你戏这么多，不知道人还以为是你掏钱。你。第二件拍品，洛神赋图，起拍价2000万。咦，这不是我爸一直想要那张图吗？2500万。5000万。
1亿，5000万。1亿。嗯、啊。你有完没完？你再敢乱喊价，让保安把你拖出去。我既然敢喊，就证明我出得起。难道我们两个接错人了？2亿、3亿。3亿5000万。4亿。4亿5000万。5亿。你这个穷酸货到底想干嘛？我看你就是根本出不起这钱，是故意捣乱。5个亿都够你这三流医生打10辈子工了。三流医生？我还以为他是什么大人呢，原来是来这儿捣乱的。要是出不起这钱，就趁早滚出去，不要来扰乱我们的会场秩序。保安，把他给我拖出去。江景涵，你不会是不敢交价了吧？看来被我猜中了。堂堂的江大小姐竟然会输给这样一个无名鼠辈，看来江家不做生意。11亿。无双，就凭你也想跟我斗，有本事你就加价呀。我就是看你不顺眼想逗逗你，没想到你这么较真啊。不过没关系，既然你想拿全部家当挑战我的零花钱，那我就陪你玩玩。50亿。50亿。50亿。他怎么会有这么多钱？难道他是什么大人？50亿，就算是我江家也得好好想一想，你怎么可能会有那么多钱？没人加价的话，给我刷卡吧。这卡是全球至尊的黑钻卡。这张卡传说只有叶家掌门人叶景真和首富千金有。无双怎么可能是首富千金？他是骑自行车来的，怎么可能有钱？他拿的卡肯定是假的。无双，你要是真的有那么多钱，怎么可能在九州都排不上名号？你以为人人都像你一样高调爱声张啊？我今日就是为了慈善二字，不像有些人自己没本事，就爱借着家里的背景在外边虚张声势，目中无人。你敢说我江景涵没本事？来人呐，把他给我拉出去！愣着干什么？上啊！听说首富千金喜欢微服私巡，我怕惹到不该惹的人。你宁愿相信一个不入流的下三滥，都不愿意相信这名副其实的江大小姐吗？无双，假扮千金的游戏我陪你玩腻了。今天我把话撂在这儿，你们谁要是敢帮他说话，那就是跟我江家势不两立。江家我还真没放在眼里，死到临头了还敢嘴硬。来人，把他给我拉出去。放开我。拿不出钱就赶紧滚出去。凭什么赶我出去？我说了我有钱。谁说他出不起？景琛，你是来找我的吗？你怎么来了？我不来，谁给你出这50亿？哇！今天无双小姐出的价，通通由我来买单。什么？雅公子怎么会被这种连累？景琛，你疯了吗？他就是一个谎话连篇的下等人，你这……给我闭嘴！我叶景琛的妻子，轮不到你来讲。这个女人竟然是叶二公子的妻子，怪不得这么嚣张，原来是背后有人呐！你是叶家的掌门人，放着我江家大小姐不要，竟然要娶这么一个三流医生，你疯了吗？你真的是叶景琛？那我岂不是跟我妈给我找的联姻对象领证了？我竟然得罪了叶家少奶奶！我再说一遍，无双是我叶景琛的妻子，不是你们能欺负的。没想到我妈给我找的结婚对象这么有担当。50亿1次，50亿2次，50亿3次。恭喜我们叶二公子。你怎么来了也不跟我说一声？我告诉过你了。啊？什么时候？放心，我今天会帮你拿到你想要的东西的。怎么还演个没完？夫人，您特意为您准备的花茶。坐了这么久，您一定累坏了吧？您这真的。你刚刚也不是这个态度啊。走吧。叶景琛，你只能是我的。下面是我们拍卖会的最后一件拍子，生长300年的天山灵芝，起拍价1亿。天山灵芝，终于等到今天的大宝贝了。这天山灵芝能让重病之人起死回生，女人吃了无年永驻，男人吃了身强力壮啊。我今天就是倾家荡产也要拍下1亿5000万。2亿。3亿。50亿。这价格还怎么往上喊呀？100亿。你傻啊。景琛，你没必要跟我争的，这灵芝我买来也是送给叶老公司。我不需要，况且我老婆在这儿，请你自重一点。你说什么？
叶二公子也太不给江家大小姐面子了吧？看来这江大小姐是叶二公子的追求者。叶景琛，你别不识好歹。虽然你是叶家的掌门人，但是你别忘了，我江家掌握的那可是整个九州的医疗产业。难道你想让你爷爷死吗？什么时候你江家可以插手我叶家的事？你以为你叶家还是九州第二家族吗？我实话告诉你，九大家族都是因为你要跟首富千金联姻，所以才忌惮你。可就在昨天，首富千金已经和你退了婚，你们叶家已经跌落神坛。退婚是我提的，跟叶家有什么关系？你以为退婚后掌管我们九大家族的吴老爷能饶得了你？你现在唯一的办法就是跟我江家联姻。不知道吴老爷知道退婚后大怒，知道九州恐怕要变天了。江家现在是九州排名第三的家族，只有江家和叶家联姻，可能抵抗刘家。原来叶老师的那番话是这个意思。我有钱有身材，追我的人从这里排到了八里。我拿江家千亿资产陪你玩，你却不识抬举，去泡一个三流医生。我本来不想当着这么多人的面问你事情，没想到你这么蹬鼻子上脸。你一个三流医生，今天能来这里，不都是靠着景琛的面子？有什么资格说话？看来江大小姐就是今天的大人，我得帮帮。我是三流医生，那你呢？一个医学世家大小姐，连我这个三流医生的医术都比拼不过，真是让人笑掉大牙。江大小姐的医术可是获得正规认证的，你怎么敢这样说？当年一个路人发病，江景还为了显摆抢着上前医救，结果不仅没能查出病症，反而加快病人出血速度。要不是我及时赶到，真早就命归西天了。这世上只有一个人的医术比得过江大小姐，难道她是神医双母？一件多年前的小事还拿出来炫耀，看来你这么多年呀，真没有什么拿得出手的事，真是一个没背景没势力的下等人。150亿天山灵芝我要定了。无双，你要是真的想装大款跟我比，就下辈子好好。200亿。一个下等人跟着叶二公子进来长长见识就算了，还妄想抢夺天山灵芝。别说200亿了，我看你没有叶二公子兜里恐怕连200块都没有了。年轻人，拍卖会上乱喊价是要负法律责任的。有我兜底，他想喊多少就喊多少，用得着你们在那指手画脚？叶景琛，我知道你今天来就是为了这颗天山灵芝救你爷爷的性命，但是你真的要为了这个下等人让我断了你爷爷的生路吗？不需要他兜底，是我直言，在场诸位家钱我也不放在眼里。这不都得了，你要惹起众怒我也要下来。你放心，天山灵芝一定是你的，我保证。没身份没背景的下等人真是不知所谓。不过只是些井底之蛙罢了，哪知道我们的高贵低贱，是无知者无畏，简直是狂妄。今天来这拍卖会的呀，都是九州身价上百亿的名流权贵。你一个生活在尘埃里的蝼蚁，也敢跟我们叫嚣？我劝你现在赶紧跪下跟我们道歉，说不定我们还能饶你一命。否则的话，在这九州恐怕就再无你的容身之地了。听到了吗？跪下道歉，否则就别怪我们对你不客气。你们自诩上流人士，把人分成三六九等。其实你们才是最扶不上墙的烂泥。算了，我不玩了，我摊牌了。我拿1块钱买走了天山灵芝。1块钱？你得失心疯了吗？憋了半天，我还以为会有什么呢，就拿出来一张破卡片，真是笑死人了。200亿我投得起，没必要这样。穷酸货就是穷酸货，没钱就不要在这装大款。这是张兰若亲自给我的。他承诺只要我拿这张卡就可以带走拍卖会里任何一件宝贝。吹什么牛呢？这张卡张大师只给过神医双明一个人，怎么可能在你这里？你怎么知道我不是双明呢？什么？他是神医双明？韩文，神医双明从不以真面目示人，他怎么可能是？不可能，双明一直是我的偶像，怎么可能是这个贱人？大小姐您放心，他这是扰乱会团秩序，这就把他赶出去。有我在，看你谁的。我敢。保安，
我带你去。住手！属下见过神医双明。张大师，你终于来了。是我来晚了。张大师，你没搞错吧？他怎么可能是双明？你给我闭嘴！张大师，是这个女人不仅扰乱秩序，还装大牌，说什么要议员购。蠢货！神医双明不仅是我的救命恩人，更是九州第一神医。莫要说议员购，就算把拍卖会上所有东西都打包带走，我也冤枉了。你真是双明。当然了，干嘛骗你？我既然得罪了神医双明，那我将就。放肆！你被开除了，并且以后在我张家所有产业都没有你们容身之所，还不快滚！完了，他真的是神医双明，被各大家族争抢的神医双明啊！我们不会惹祸上身吧？愣什么？赶紧溜啊！佳娜小姐，双明神医，是我江景涵有眼不识泰山，您就放过我们这一马。没想到江家都对你俯首称臣，这双明神医有这么大的能耐。双明小姐的医术足以撼动整个医学界，所以江家家主一直对其笼络，想要将其收入麾下，不过却被江大小姐断了前路啊。你说我该怎么处置她？既然江大小姐如此，那就把刚刚喊的价钱操作，替我们付了这灵芝的钱。是个好主意，这样还能把钱捐给有需要的人。江家之母，谢过双明神医。快走吧。走。那属下就先不打扰了。这灵芝送你。这么大方。本来就是买给你的，你爷不是生病了吗？既然如此，那就一帮到底吧。啊？景琛，大小姐可是吴家的千金之女，你为什么不同意和吴家联姻呢？爷爷，我只是不想跟一个毫不相识的人迅速达成婚姻关系。那你现在结婚的对象就不迅速了？哎，景琛呢？我实话告诉你，我这身子熬不了多久，你就不能让我看着你成家后让我安心的走吗？爷爷，你胡说什么？你也知道你大哥不靠谱，天天在外头花天酒地，现在叶家就剩你一个人执掌，我不放心呐。爷爷，我也不比那富家千金差呀，我还会治病呢。治病？你以为你是神医双明吗？你爷爷他真是神医双明。什么？我今天来就是给您治病的。你肯定是又找了个人来骗我，我才不信。爷爷，等我把您的病治好了，您就行了。你干什么？我爷爷怎么样？和我判断没错，你爷爷是被人故意吓走。什么？叶老爷体内毒素正在攻破他的免疫系统，所以一直体弱无力。如果有我双明配着的药方，我保证不出一个月，你爷爷身体就能恢复。太好了，谢谢您。时间不早了，我送你回家。妈，我和你爸考虑了一下，你必须和叶家掌门人结婚。当然也不是不行。什么？你同意了？太好了。妈，大小姐同意和叶家联姻了。叶景琛这时候约首富千金干嘛？他不会知道我身份了吧？还没准备好呢，不行，我得先套套他话。哇，爷，你居然能带我来圣龙餐厅，这可是只有被九州九大家族的亲属邀请才能进入的地方。你果然是叶二公主的表妹啊！一个小饭店而已，没什么大不了。如霜，
还真是你！你这种穷酸货，也敢戴这种戒指？怎么，指点前提了？开门做生意的店，凭什么不戴？你，这不是大小姐在订婚宴上面具吗？我说你怎么能借这么豪华的名，原来是装神不牵牵骗我。我本来就是神不牵牵，不可能装。你不会，你不过就是一个三流穷医生，也敢说自己是神不牵牵，你哪来的脸？ 正宫之日越来越多，连你这种货色都能放进来。真是扫兴！我也想问问，那么大的圣龙怎么会放进来你们俩这臭草里，一直问问问。你，看在叶二公子的面子上，就饶你一次，别得寸进尺。放心吧，据我所知，无双不过就是叶二公子的契约妻子，根本不足为惧。 我说叶二公子怎么会看上他呀？原来是个假。不像我们叶叶跟叶家，是血亲。你是叶家血亲，我怎么知道？什么档次？你不过就是一个爱装货的三流医生，当然接受不到我们。我看爱装的另有其人吧，又有什么能证明你是叶家血亲？我用得着向你这个穷酸货证明吗？怎么，进去了。叶。 你不是说你是这家店的常客吗？你快找个相熟的店员，打发他的脸。我不过是靠着我妈在这当保洁的关系才能进来，你往哪找人给我证明了呀？磨磨蹭蹭干什么呢？不过又在骗我。我哪里骗你了？我这把店长叫过来。妈，你快来假装一下圣龙饭店店长。等着找死。 小姐，您找我？这令人质疑我的身份，快大声告诉他们，我是谁。哦，您是叶二公子的表妹，听到了？笑什么？这就是你找来店长？废什么话，不是我找，难不成是你找的？你该不会想说人是你找的？当然不是，谁会拿保洁当店长？你胡说八道什么？说。 够了！伊豆已经把人喊来跟一整，还想怎么样？段浩博，就算你是猪脑子，你偶尔用一用嘛。你见哪家店长会穿着保洁的衣服来上班啊？我的合同还指望依依帮我，我可不能让我们的关系破裂。我劝你早日解释清楚，否则迟早搬起石头砸自己的脚。依依，我还算了吧，你快给他们解释清楚。谁呀？ 我看搬起石头砸自己脚的人是你，你不过就是一个贫贱男人上脸的骚货，怎么资格对依依吱手？我弄的依依，我让你吃不了兜着走。段浩博，你这个猪脑子配上你那双瞎了的狗眼，真是绝了！你拿狗屎当皇，我当初怎么会看上你？还好祖上积德，让我早日脱离苦海。全貌是狗屎，这又招起你这个手不牵地的帽。 依依，找死！你刚刚给依依道歉，该道歉的不是我，是他，张依依，你还真是撒谎成性。之前骗浩博说叶家的合同是你签的，现在又谎称自己是叶家小姐，你那些拙劣的谎话说出口，难道不会心虚吗？你还是撒谎吧！你滚啊！哎呀，这什么惨痛画面，还砸人几十万呢！ 不是叶家小姐吗？应该不差这点钱。我哪有这么多钱？这个怎么办？你哪见人家看到是衣服碎的？我看就是你刚刚失手打碎的。你还真是会睁眼说瞎话。切，就是因为你，要不是因为你，我怎么会手碰碎？识相的话，赶紧赔钱，不然我们就报警了。大哥，这是二十一世纪了，随处都有监控。这有监控吗？啊，有。没有没有。 圣龙餐厅啊，为了保障客户的权益，是不装监控的。有没有啊？无双，这下我看见了。男渣女贱，真是绝配。不就是钱吗？本小姐有的是。全球只有两张的至尊黑钻卡，怎么会在你这个三流医生手里？
吃来用想，肯定是假的。拿张玩具卡冒充黑钻卡，信不信我报警抓你？你又不是 POS 机，是不是玩具卡？刷一下不就知道了。到时候赔不了，我看你要怎么收场。该想办法收场的是你吗？我真奇怪，要是真这么喜欢钱，就自己努力去挣，干嘛非得假装自己是有钱人家的大小姐？况且，一个假货还能找到跟他一样虚荣的舔狗，真是好笑！你臭婊子，忍你很久，没了叶儿公司，你屁都不是，我这就拼音来收拾你！哇，你敢打我，给脸不要脸！恭迎首富千金莅临盛隆餐厅。什么？哦，他真的是首富千金？小姐，您别说笑了，你这卡根本刷不了啊！这怎么可能？我就说你一个穷酸丫头，怎么可能首富千金？胡说！你别打肿脸充胖子，这就把那一巴掌还回去！啊！好大胆，还敢招惹我的妻子？盛老板，叶二公子。我是在替您教训他，他竟敢冒充首富千金！你怎么在这儿？难道你是首富千金？刚才影音播报是刷的您的卡吗？他的卡是假的，刷了他的卡根本就没有反应。你懂什么？千金大小姐来我们盛隆餐厅那是你的荣幸，哪有让他破费的道理？还有，黑钻卡本就不会扣费。什么？你是大小姐？我怎么可能是大小姐？那卡就是我在门口捡的，我也不知道是什么公司。我就知道，一个三流小医生怎么可能是富家千金？叶二公子，这个女人满嘴胡话，她就是一个打着您的旗号四处坑蒙拐骗的下等人。啊！什么三流医生下等？无双是九州著名的神医双名。什么？这么好的女人你都没有珍惜？真是瞎了眼狗眼！怎么可能是双明？我再警告你们最后一次，往后谁再敢欺负我的妻子一次，我就让你生不如死。他不会真的是双明吧？听说双明是个男人吧？果然，他又在说。你怎么会在这儿？我是来这儿和大小姐谈退婚的。谈什么？既然如此，我就把话挑明。我是来跟大小姐谈退婚的，不知道她抽什么风，又要和我联姻。就这事儿？而且我爷爷也在逼我和她结婚。虽然我们是契约夫妻，但我不想让你受到伤害。而且，如果你愿意的话，我们也能成为真的夫妻啊！我的意思是，你愿意和我在一起？当然愿意了。没想到叶景琛就为了这个拒绝了首富千金。当然还有我们身材气质俱佳的江大小姐，她简直就是瞎了眼了。那个女人可是神医双明。哼，如今您已经获得了国际医学博士，就算她再是，也比不过你们江家。明天我们叶家的家宴，我也会助您一臂之力，逼着叶景琛和她离婚，跟您在一起。到时候放心，我会帮你抢夺家产。不过，首富千金到底什么想法？你怎么还没睡？在等你和我说完。过两天是爷爷生日，会举办晚宴，到时候有很多人来，我把你介绍给大家。好啊。那就这样定了，早点睡，晚安。晚安。不对。啊？你应该说老公晚安。老公晚安。
不愧是掌管叶州命脉的叶家呀，没想到搞出家宴都这么气派。依依，如果不是你，我根本不会看到这么多九州的大佬。放心吧，有我在，你跟叶家的合作可以更紧。依依，幸好我当初没有选择那个废物，就算他是双明又怎么样？不过就是个穷医生，哪有你的身份高贵？知道就好。我实话告诉你吧，今天他就要被叶家赶出去。什么？叶老爷子根本就看不上。你在这儿等我一下，我去看一下我爷爷。哎，那不是叶二公子吗？他旁边那个女人是谁？据说大小姐今天要来，难道她就是大小姐？什么狗屁大小姐，她不过就是一个在街边骗老人钱的三流医生吧。原来是个穷医生。这种人也配来参加叶家的家宴？这家宴就是为了迎接我而准备的，不该来的是你们吧。他竟然说这家宴是为他准备的。可笑至极。无双，你也太看不起自己了，你不过就是一个为了钱和叶二公子结婚的贱女人，也敢来叶家的家宴，你还真把自己当成少夫人了？你俩天天发挥女王的我，我最后说一遍，我无双最不缺的就是钱。真能吹啊，一会儿说自己是双明，一会儿又说自己是首富千金，你怎么不说你自己是武则天转世，九天玄女下凡呀？既然说自己是首富千金，可笑之极。是啊，双明明明是个男人，怎么可能是他这毛都没长齐的姑娘？我看你就是因为浩博抛弃你，心有不甘，所以才要假借神医的身份来欺骗叶二公子，想要山鸡变凤凰。你就别装了，我们都已经知道了，神医双明，妙手医心，医术超绝，怎么可能是你？我第一次发现人还能蠢坏到这种地步，你们两个真是让我大开眼界。我们都听说了，双明是个男人，根本就不是你这个谎话连篇的女人。造谣还真是不需要成本，作为女性，你竟然丝毫没有怀疑，这传言是那些男人重新作祟你迷误的，反而质疑神医为什么不能是女人，就因为双明医术超群，所以不配女人来当吗？我跟你在一起三年，别人不了解你，我还能不了解你？你除了洗衣做饭还会干什么？还敢冒充神医双明，我看你是双目失明。对，我之前的确是瞎了眼才会看上你这种狗男人。我们在一起三年，我为了扶持你的事业才甘心为你洗衣做饭，反倒是你拿着我行医赚来的钱开了公司，现在反倒诋毁我是个三流医生，吃着软饭骂着娘，你算什么？你少在这胡编乱造。我能成为现在这样都是因为依依，要不是她一夜加大小姐的身份帮我，我怎么可能拥有现在的一切？叶家小姐，叶家什么时候有小姐了？我也是第一次听说呀。胡说，你要是有点自尊心，就赶紧自己滚出叶家，一会儿让叶家二公子把你丢出去。该滚的人是你。我来晚，怎么没事吧？叶二公子看起来跟这女人感情很好呀。他该不会真的是叶二公子的妻子吧？我是不是警告过你？叶二公子，我们都是为了你好，无双就是一个谎话连篇的，他根本就不是双谋。您忘了吗？他就为了七号博所以才跟您闪婚的。我从来不等，但你今天拿我和段豪博是在侮辱。不是，我不是这个意思。双明可是个男人，无双怎么可能是双明？宁可不要被他的花言巧语给欺骗了，他这种贱女人连给你提鞋都不配。你在质疑我？不不不，无双就是双明，张兰若大师已经证明，你们这群狗眼看人低的东西无可救药。今天我趁着我们叶家的家宴宣布，我要为无双证明，无双是我叶景琛最心爱的女人，是我叶家唯一的少夫人，谁敢欺负无双，就是与我叶家为敌，与我叶景琛为敌。
我和首富千金的婚姻作废。你还真是不给自己留余地啊！为了你，我愿意放弃一切。胡闹！是叶大少。叶景琛，放肆！这婚姻大事岂能由你决定？你在这街上随便找了个破鞋跟他结婚，传出去，大小姐给我们叶家的面子往哪搁？不许你侮辱我的妻子！就算无双出身平凡，但谁规定爱情和婚姻必须与家庭背景为基础？更何况，无双不是一般人，他是可以救爷爷的神医双明。他就算是双明又怎么？我们叶家难道找不到更好的医生了吗？看他呀，跟那些个拜金女一样，就想故意靠近，飞上枝头便蹦。叶明轩，我敬你是我大哥，我才忍着再三。你再敢侮辱我的妻子，别怪我对你不客气。叶景琛，你是被他灌什么迷魂药失了心智了吗？是你大哥，忍兄如父。这桩婚事我不同意，你还做不了我的主。别忘了，我才是叶家的掌门人。叶二公子说的对啊，别说叶家，就连整个叶州都是叶二公子说算了。看来叶二公子是非娶这个女人不可。那好吧，你既然不听我，只好去请爷爷了。何必劳烦长辈？大小姐屈尊同意了和你联姻，你却当着这么多人的面打了他的脸。叶景琛，你好大的胆子！江家大队江景涵，他怎么来了？江家可掌管着九州医药行业，正寻找双明呢。他不会是来给无双撑腰的吧？我叶家的事轮不到你来。你今天在叶家家宴上当众贬低大小姐的言论，已经传到了吴老爷耳中。你猜他会怎么对付你叶家？你现在唯一的办法就是跟这个女人离婚，跟我江家离。江家是靠地下势力起来的。听说江大小姐心狠手辣，他们在金三角也有关系。大家都说宁愿得罪叶氏，也不要得罪江家。这么说来，江大小姐和无双也是死对头。他可是九州唯一一名掌门，黑白两道统治，无双这下完了。江景涵，你没事吧？谁说我爸要对付叶家？你爸？你的意思是你是首富千金？是啊，无双。装装神医就算了，你还非要说自己是首富千金，找死！一个穷医生也敢在江大小姐面前造次，看你是活腻了。我是不是穷医生，江景涵你应该最清楚了。就算你是神医双明，又我江家现在已经不需要你这个糟粕中医，国际医疗博士埃尔法已经同意跟我江家合作。至于你，还是滚回去街边给大爷大妈们看病吧。江景涵，你别太过分了，我不会跟我妻子离婚，更不会娶你。闭嘴！难道你真要看着我们叶家走向没落？大小姐，您别生气啊，我二弟他只是一时糊涂，最终我会与你联姻的。我怎么会生自己未婚夫的气呢？我就喜欢他这股倔劲，这样的男人才配得上我。江大小姐居然这么喜欢叶儿公子？是啊，您江大小姐抢来了。这无双啊，你气喽。你是我江景涵看上的男人，跟我结婚是板上钉钉的事，你还是不要烦恼。土包子，我知道你跟叶景琛结婚是为了钱，不管他给你多少，我给你十倍，一千万，一个亿，只要你现在立马跟他离婚，我就赏给你。你还挺大方。那是的，上次在拍卖会上你让我当众难堪的事儿，我可不会忘。如果你现在跪下跟我磕头认错，我还能多少你两千万？几千万，对于普通家庭主妇来说，几辈子都挣不着。既能避免得罪江家，又能拿到几千万，一般人肯定都会选择拿钱。吴双啊，看在你为我当牛做马三年的份上，拿着钱赶紧滚蛋！江大小姐，你可是不值。吴双，你该不会以为叶二公子跟你结婚就是爱上你了吧？骗子！他不过就是拿你当做联姻挡箭牌吧。识时务者为俊杰，你应该知道怎么选了。江景涵，你拿钱砸我，你还真是九州第一。蠢，说了自己多牛逼，结果就拿一两千万出来丢人现眼。
我都替你脸红。我这个人别的不多说，那要不钱多，你还真是撞枪口上。还有，我和我老公非常恩爱，不会离婚。你呢，麻烦就滚远点，别在这里碍眼。能抵挡住金钱的诱惑，难道他真的是手不亲？好，为什么？非常好。你不要以为你是叶景琛名义上的妻子，我就不敢动你。江景涵这回真生气了，无双算是彻底了。这种垃圾东西，死了才好。江景涵，无双已经是我的妻子，我不许你伤害。如果我非要动她，你能拿我怎样？慢着。叶凌好。爹，爹，这二弟擅自和一个破鞋。江大小姐放心，无双和我孙儿的婚事，我是不会同意的。但是无双毕竟救过老夫一命，请你看在老身的面子上，不要在我叶家晚宴上闹事。放心，今天看在您叶老爷的面子上，我绝对不会闹事。不过我要让大家心服口服。刚刚他不是说自己很有钱吗？我倒要让他看看什么才是真正的有钱。树离，叶老爷，我听闻您刚大病初愈，正是需要调理的时候。这是来自珠穆朗玛峰的冬虫夏草，有延年益寿之功效，价值888万，特此献上，祝您福如东海，寿比南山。价值800多万的冬虫夏草，而且竟然生长了百年，简直是件罕有啊！叶老爷，我听闻您喜欢古董，我特意为您寻来了距今600年的元青瓷。元青瓷，这在拍卖会上也得叫到2000万以上呀、啊！江小姐出手，真是大方啊！哈哈哈，难得江小姐还记得老夫的喜好，真是有心了。叶老爷，您是叶景琛的爷爷，那便是我的爷爷。孝敬您那是应该的。送的礼不怎么样，但拍起马屁来一套一套的。无双，莫非你送得出比这更好的礼物吗？5分钟，我最多让你再装5分钟。马上就问你发现有多可爱。再装下去就受不了场了。别说话。搞笑，当时在拍卖会上喊出100，我还以为你是什么大人。你不过是拿着张兰若的人情在那瞎叫唤吧？你嘚瑟什么？叶老爷，这是我江家送您的第3份礼，位于明月山庄中央别墅一套。明月山庄，那是全九州最好的度假山庄啊，只有5套，随便一幢别墅都得好几亿。是啊，听说大小姐就在那里住着，一般人根本就没有购买资格。我江家送的这栋别墅啊，正是位于大小姐住处的隔壁，价值5亿。看来你们江家和叶家的联姻决心也不怎么强，就送一栋垃圾别墅不是这价了。你个穷酸货，除了会说大话还会干什么？江大小姐送的别墅可是九州最昂贵的别墅，你个穷酸货别说买了，就是想进也。我看你这个废物就是眼馋，赚钱的能力没有，说大话能力倒是比谁都强。无双，我真的很好奇，谁给你的自信让你跟我比？真正的富豪会缺别墅吗？不要送也送一座马尔代夫海岛。哟，这女的好大口气啊。马尔代夫的海岛，那是一般人能买得起吗？简直可笑。你吹什么呢？海岛，我看你是白日梦做多了，分不清梦和现实了吧。无双，我今天就让你看看我们之间真正的差距。我江家送的最后一份礼便是我们江氏集团5%的股份。什么？5%？江家市值已超1000亿，并且还在持续增加，这股份可是相当于叶家几辈子的保障啊！天哪，江大小姐出手实在是太阔绰了。叶老爷，只要你今天答应我和叶景琛的婚事，这股份便是你叶家的。爷爷，不能收。我已经娶了无双为妻，不能再娶江景涵。江景涵，张依依当小三起码是为了钱，你到天当小三，你是真的贱？你说什么？无双，你不过是借叶二少的关系混进不属于你的世界，你狂什么呢？一个下三滥还敢收江大小姐和依依，我看你才是那个没人要的破鞋。
住嘴！看来我给你的教训还不够是吧？放肆！这个女人根本和你不是一个世界的人，你现在又得罪了大小姐，和江家联姻是权宜之计。爷爷，景琛没有得罪大小姐，相反，他深得大小姐喜爱。什么？江景涵，我告诉过你，做人不要太高调。你送的那些垃圾，白给我的我都不要。你敢说我送的东西是垃圾？你送的东西声势倒挺大，但这些东西满打满算不过几十亿，对于普通人来说确实是天价，但对我无双来说不过都是垃圾。垃圾就不会存在。无双，你放肆！无双，你竟然敢把我送的东西毁掉，我要你死！静心，这个蠢货死定了！你竟敢把江小姐送到李无双，你简直是不知死活！来人呐，把他给我拖出去！我看谁敢动他！叶景琛，你也是放肆！你这样做是不是想彻底得罪江小姐？无双是我的妻子，她犯了错，我应该负责。不就是钱吗？我赔你。叶景琛果然是个可靠的男人。叶景琛，这些东西世间罕有，至少价值几十亿，你拿什么赔？不用他帮，我自己赔。就你送我这些垃圾东西，还想让景琛娶你？你简直痴心妄想！双，你完了！来人，给我拉出去，打断他的腿！奉大小姐之命，吴家前来送礼。这不是北方商会会长周青吗？张叶两家在他面前简直是匹夫汉树。千年天山灵芝三根。千年天山灵芝还三根？唐代官窑出土的三彩侍女一对。唐三彩，这可是国宝级的文物呀。双彩珠链一条。双彩珠链，这不是被英国皇室的人已经拍走了吗？怎么会出现在这里？马尔代夫海岛一座。马尔代夫的海岛，天啊，这出手也太阔绰了吧。还真是海岛，难道真的是个女送的吗？还有北方商会1%的股份。什么？北方商会？那可是掌管着全九州60%的商业。这才是大手笔啊，不愧是吴家，一出手就是上百亿啊。这哪是送礼啊，简直把叶氏送上天呐。这难道真的是那个无双送的吗？这也太夸张了吧。不是说无双是个穷医生吗？他这样都算穷，那我们算什么？怎么回事？无双怎么可能会公正的好运给我？无双不会真是那个大佬吧？我竟然跟这样的大佬抢男人，我真是不想活了。无双，为什么你会拥有这么多财富？难道你一直都在骗我？我从来就没想骗过你。民政局那天我就告诉你了我的真实身份，那些礼物原本也是为你准备的，可惜你不配。什么？我说难道真的是大小姐？不可能，我说她怎么可能是大小姐呢？赵会长，这些礼物是您送给叶老先生的，对不对？跟他无双一点关系都没有，对不对？闭嘴！谁准你质疑大小姐的？无双真的是首富千金。叶老爷，这些呢都是我们大小姐送您的贺礼。谢谢赵队长。但同时，我们吴老爷让我给您带句话，
赵会长，请讲。吴老爷说，大小姐肯屈尊下嫁，那是你们叶氏的荣幸。叶家掌门人竟然当众驳了大小姐的面子，那就是当众和吴家作对。维护了大小姐的面子，大小姐肯定要夸我了。既然话已带到，什么意思？哦，对，我忘了，我爸不知道和叶景琛领证的人就是我。好啊，你居然敢骗我们说自己是大小姐！赵会长可亲口承认了，大小姐另有其人。你哪只耳朵听到他说大小姐另有其人了？吴双，你就别再狡辩了。赵会长说得很清楚，吴老爷因为叶二公子和你这个穷酸货结婚，废了大小姐的婚事，发怒。我就说你怎么可能会送这些贵重的礼物？原来是和赵会长有一腿。我刚刚可亲眼看到了你俩眉目传情。啊？二弟啊，这就是你找的女人。叶景琛，你完蛋了，得罪了吴老先生，这下就是我也救不了你了。你这个不孝孙儿，气死我！这赵会长是何等人物，就算是我们叶家也得对他毕恭毕敬，而你这个女人居然假借赵会长的身份冒充那位大小姐，简直是不知死活。你这个废物，我差点以为你真有点本事，不过就是装腔作势吧。哎，干得不错，差点就让他给骗了，好样的。谢谢江大小姐夸奖。叶景琛，我现在对你啊是一点心思都不敢有，只可惜了这个废物，他还以为自己嫁给你就能高枕无忧，只可惜他不知道，那位大小姐只要动一动手指头，就可以碾灭九大洲任意一个家族。既然如此，我倒有一个好办法。这吴老爷生气的对象是我二弟，不如借此机会更换我为叶家掌门人吧。你说什么？混账！叶景琛犯了这么大的错，难道还让他继续留任叶家掌门人吗？看来叶二公子要下马了。你怎么敢说出口的？叶景琛，这下你还不同意和我结婚？他为什么不肯？以你现在的风评，怎么掌管这么大一个家族？让九大洲任意一个家族知道你在这搞破鞋，他们谁愿跟你合作？你们还真是有眼无珠啊，一点小误会就让你们丑态百出。我们叶家沦落到今天这个地步，不都是因为你吗？你还敢在这大放厥词？吴双，你看你让叶二公子得罪了多少人，你就是个货，跟谁谁倒霉。妈的，我差点被你给骗了。你三番五次的冒充大小姐，今天又当着这么多人面冒领礼物，你到底想干什么？都给我闭嘴。惹怒大小姐是我一个人的事情，和无双无关，我不会因此和无双离婚的。混账混账，一定要把这个破鞋领进家，然后看见我们叶家走向没落吗？叶大少，我看想让叶家亡的另有其人吧。你说什么？通过最近我给叶老爷的治疗，我发现了不少东西，你想听听吗？叶老爷得病根本就是有人蓄意谋害。什么？我这不敢想多少分享。在胡说八道什么？我爷爷身子骨一直很弱，像他这么大的年纪生个病也是很正常的事情。叶老爷卧床不起是因为有人在叶老爷的饭菜里分批自下了毒药，叶家守卫森严，别说是人了，连只老鼠都进不去，这难道不是叶家出了家贼吗？你这姑娘说话可得注意啊。那又怎么样？你抓到下毒的人了吗？要是没有抓到，就不要在这里信口开河。我看你现在就是自己当不了叶家少夫人，在这儿找事儿呢。你说
事到如今你还想咸鱼翻身，你怎么这么不要脸？一群鼠辈，就算景琛一无所有我也会给他，更何况他值得坐在叶家掌门人的位置上。不是你一个破鞋有什么资格对我们叶家评头论足？如果我说我有凶手下毒证据，无双装了没完了，你不装逼会死呀，凭你也能找进证据。冒充首富千金的事情刚刚被拆穿，现在又开始装侦探，真够没劲。叶大少，你应该认识这个。我怎么知道？这是三氧化二砷，俗称砒霜，长期下药会致人体虚无力，直至死。好，这跟我有什么关系？这就是在你卧室中。胡说八道！你这就是在栽赃陷害。爷爷中毒，明明是氰化钾，跟这砒霜有什么关系？对，你说的没错，爷爷中的确实不是砒霜的。我就说嘛，你一个三流医生又在这里胡咧咧啊！你到底想说什么？爷爷中的确实是你说的氰化钾，但是检查报告只有我知道，叶大少又如何得知呢？我瞎猜的。敢问叶大少，化学药品那么多，又是如何精准猜到的呢？叶明轩这么疼，连他自己爷爷都多半，这下他逃不脱了。嗯，大哥，我终于明白，就因为爷爷拥有推绿叶家掌门人的继承权，你就不惜毒害爷爷？蠢货！这下的，你就去找警察说。爷爷，爷爷，你要相信我呀，真的不是我，爷爷。让人以为我什么都不知道吗？那日的定婚宴，原休息间，你所说的一切，我都听得一清二楚。臭老头，面子你们硬，想这么久不意思。本想睁一只眼闭一只眼，没想到你胆大包天，愈加张狂。明轩，你去自首吧。我们前面说好了吧？你放过我！滚开！依依，我放过你了，你放过我吧。你岂看我才不认识你呢？这什么意思啊？既然你们俩都不想让我好，那就都别好了。张依依，一个被我玩烂的臭婊子，只有你段浩和我想过吗？你胡说八道什么？她不是你表妹吗？表妹，她爸是我们夜市保安的保安队长。他妈不过就是一个臭保洁。老婆，你听我解释。老婆，这臭婊子又骗我。我们接到报警，你涉嫌杀人未遂罪，跟我们走一趟。叶景琛，你别以为好日子到了，你得罪了吴家，你的死期到了。我的亲哥哥竟然这么想让我死。放心，你还有我和爷爷。姑娘，谢谢你啊，不是我不认可你，你也看见整个九州只有吴家说了算，如今我们叶家也骑虎难下。爷爷，我真的是手无千金。爷爷，吴家的事情你自己会解决。我会和我爸好好解释的。看到了吗？现在能够帮助景琛的人只有我，你一个下的，哪儿来的滚哪儿去。江景恒，我说过
我跟无双是不会离婚，更不会娶你。谁给你的胆子和别人结婚？你又是哪个毒？小小江家大小姐，你敢在我面前放肆，你判自己够不够格？这女人居然敢打江家大小姐，她是不想活了吧？你敢打我？我就是首富千金吴家大小姐。你是首富千金？这是吴老爷的令牌啊。见过大小姐。见过大小姐。都起来吧。大小姐息怒。这人谁呀、啊？冒充到我脸上来了。早就听闻首富千金屈尊来到叶州，这下终于见到真面目了。作为九州第一名媛，大小姐实在是太低调了，至今都没有任何媒体拍到过她的正脸。怎么感觉气场有点乱？你找死别拦着我们！要是惹怒了她，整个九州都挡不住她一根小拇指。你就是跟叶景琛结婚的女人，这又怎样？无双，你好大的胆子呀！真正的大小姐已经站在这里了，你还不赶紧行礼？他说是，你们就信？他好像知道些什么。无双，你死到临头了还不知悔改？大小姐都已经拿出无价令牌了，你还敢嘴硬？大小姐。他就是一个爱说大话的穷医生，您就当听了笑话。我是段氏集团的段浩博，久闻大名啊，您果然跟传闻一般美艳动人。狗男人，你变脸还真快呀，还想扒你大小姐，眼看你配不？关你屁事！你一个保安女郎还敢冒充真身？你，不是一家人不进一家门啊，真是蛇鼠一窝。叶景琛，你就是为了这个女人跟我退婚？大小姐，之前的订婚宴上您同意退婚了。我反悔了，像她这种女的也配跟我争男人？糟了，我可不敢和大小姐争男人。大小姐，我就冲着这个皮囊，今天再给你一次机会，马上离婚。看来你今天又要被抛弃了。你以为所有人都跟你一样嫌贫爱富啊？你凭什么这么自信？你也看到，今天在场的各位都是九州有头有脸的大人，面对吴大小姐都要俯首称臣。跟你这种下等人相比，任何人都会选择高高在上的大小姐，不是？我们就看看他到底会选谁。我不会和无双离婚，吴家可是九州第一豪门，叶景城糊涂啊，别是要完了。惹怒了大小姐，恐怕九州此后再也没有叶二公子了。若非当年二公子伸出援手，我或许现在还在百里那儿。哎，大胆，你竟敢忤逆我这个千金大小姐！大小姐，婚姻大事是我个人的选择，与叶氏无关。你是在质疑我的选择吗？小小叶谁敢跟我作对？好，我今天就让你们看看，惹怒我们吴家是什么样的后果。我在此宣布，从今天起，叶氏与我们吴家势不两立，对叶氏产业尽数绞杀，以儆效尤。我江氏集团甘愿为大小姐效命，封杀叶氏。我段氏集团甘愿为大小姐效命，封杀叶氏。林氏集团愿为大小姐效命，封杀叶氏。我王氏集团甘愿为大小姐效命，封杀叶氏。我刘氏集团甘愿为大小姐效命，封杀叶氏。少佐，对不住了，叶二公子。我赵氏集团愿为大小姐马前卒，封杀叶氏。在场的哪一位没有受过叶家的诱惑？
现在却成了缠我叶家的刀。这就是你得罪我的下场，叶景琛。当初在拍卖会上，你当众下了我江景涵脸面，那个时候你就应该想到会有这么一天。江景涵，是你自作多情，一直逼迫景琛，还敢倒打一耙。你叶氏都快覆灭了，你还是赶紧想想怎么找下场。长江后浪推前浪，你们叶氏在九州已经称霸太久。二公子，商场如战场，利益当前，还谈感情，太幼稚了。好一个利益当前！叶景琛，你现在后悔拒绝我了？我叶景琛遵从本心，绝不后悔。好，我就要看看你到底有多大的能耐。该死，我本来只是想吓唬一下叶家，事情怎么会闹成这样？我干爹应该不会知道这件事儿吧？走开！早知今日，何必当初？走。景琛，放心，这些事与你无关。我当然放心了，因为这就是个笑话。什么？我和你打赌，你一家不仅不会没落，反而会和吴家平起平坐。别开玩笑了，我知道你不想让我担心，但是也不用。我是认真的，明天你就知道了。我去打电话。赵青，你干的什么好事？怎么了，大小姐？和叶景琛领证的对象是我。啊？是江家给吴老爷通风报信，说二公子当众退婚的呀。奸诈的你！通知九州各大家族，明天我要邀请他们参观吴氏。收到。还有，给我查一个人。景琛，这次我要让你赢。大小姐，您去哪儿？我送您吧。那就利用一下这个蠢货吧。我今天走得急，没有带佣人，那你就送我去叶州最大的酒店吧。妈，什么事儿？什么？大小姐要请我们去她吴氏？哎呀，大小姐，你也太客气了，不就是送您回趟酒店吗？您居然要请我去吴氏参观？公事而已，明晚带你去长长见识。那个太谢谢大小姐。那明天晚上我送您一起过去。这就是大小姐您的公司呀，这么豪华，不愧是首富千金。这不过就是吴氏旗下一个分公司而已，不值一提。我能来这儿啊，全都是仰仗大小姐您。哎，真是太感谢您了。知道就好。吴双，你来这干什么？那就是个穷医生，怎么能放这么豪华的车上下？吴双，别以为你凭借着叶家二公子就翻身变凤。大小姐今天邀请我们九州各大家族，肯定是来向叶氏集团讨伐的。你们俩已死不远。你怎么不记得我给你发过邀请函呀？识相的话，你滚！你有没有搞错？能不能放他进大小姐的公司？是啊，他连邀请函都没有，凭什么进去？他不需要邀请函。凭什么他不需要邀请函？他不就是叶景琛的老婆？叶家已经完了。你给我闭嘴！敢对那位不敬，我看你是不想活了。你们知不知道他是谁？
竟敢辱骂大小姐！哎呀，算了，这两个保安可能是新来的吧，你们还是先进去吧。我们家大小姐今天心情算你们什么？既然有邀请函的话，就进去了。对那位放尊重点。你们两个臭婊子，等会有你们好看！真是神经病。叶景春还敢来大小姐的公司，他不是已经被大小姐下令封杀了吗？是啊，估计是想来让大小姐挽回一面。我看以后还是不要跟他合作了，免得被大小姐误会。该怎么说呢？各位大老板还真的懂得审时度势，昨天围在我面前求我谈合作，今天就地不如蛇蝎。叶先生，如今的叶家已日薄西山，你还摆着叶二公子的谱吓唬谁呢？瘦子落不低，就算是吴家要封杀我们叶家，我们叶家也不是你们可以比。小子，你还是收敛点。现在的社会都是看人脉、看资源，如今各大家族都不和你叶家合作了，你还有什么底气张狂？我叶景琛一直靠的都是我自己，在座的各位哪个敢出来跟我比比能力？你是李家长，是又怎么样？我记得你们李家是依靠出口贸易才拿到这九州排行第七的物业，但是你是不是忘了，我们叶家掌握着九州整整70%的港口，你们李家想出还要问我同志？就算你掌握港口如何？现在的铁路、航空那么发达，还要奉承你吗？你说的没错，但我们叶家能成为这九州排行第二的家族，你觉得靠的是运气？叶二公子当上了掌门的女人，叶氏集团不仅市值增长30%，可见此人非同一般。我叶景琛能提升我们叶家的排行，也能让我们叶家东山再起。说得好，说得好。你怎么来了？这不是叶医生娶那个穷医生吗？他怎么来这里？简直不知所谓。等会大小姐来了，看到叶景春怎么收场。赵青，你们一会儿可千万别忘了自己说过什么。你一个借着嫁给富豪跨越阶级的下流人物，有什么资格跟我们之前在同一个地方？赵会长，我看还是先把他赶出去吧。赵会长可不会赶他出去的，我听说他是赵会长的姘头。原来如此，那叶二公子是捡了个破鞋当老婆。我劝你把嘴巴放干净一点。听懂了吗？别急，等人到齐了再上菜。你到底要干什么？放心，这次让你光明正大的赢。好你个下三滥，居然还敢跟着我们来这儿！赵青，你怎么在这儿？人终于到齐了。你好大的胆子！昨天教训你没够。吴静香，我劝你少说两句，免得我死得太惨，二叔要找我算账。胡说八道什么？谁是你二叔？一个下等人居然敢坐大小姐的位置，胡说！你居然敢当着大小姐的面篡夺主位！我说了，我无双才是首富千金。赵青，开始吧。今天召集大家过来是为了澄清一件事情：叶景琛先生是吴氏集团大小姐无双的丈夫。说，白日梦还没醒吗？闭嘴！国防接着重提。叶家退婚一事也已成误会，
叶景琛叶二公子已经得到了吴老爷的认可，将代替无双小姐接管吴氏集团的一切业务，成为吴氏集团的首席执行官。什么？这不可能！郑源真的是首富千金？你真的是？当然了，赵会长，说笑了，他怎么可能是首富千金呢？首富千金不是这位。吴景香，你好大的胆子，你敢冒充首富千金？我没有。我再问你一遍，你当真是首富千金吗？我从来没有说我自己是首富千金，我只是说自己是吴家大小姐，一个被我二叔不知从哪里弄来的干女儿，你敢说自己是吴家大小姐，你不像话！不可能，你们肯定都在骗我！赵会长，不要为你的侄子撒这么大的谎吧！你放我这东西！吴老爷好。好你个狗东西，竟敢侮辱我的女儿！来人，把这个狗东西拖出去，双腿打断！无双，无双，我错了，无双！爸，你怎么来？我再不来，你就要闹翻天了。不是误会吗？嗯。好大的胆子啊！敢冒充我吴青的宝贝女儿，我看你是不想活了是吗？传我命令，将此人逐出吴家。带走！你放开我呢！你就是叶景琛？正是。我都听说了，在我女儿隐瞒身份的时候，你不但不嫌弃她，反而为了她跟众权贵作对，连我吴家的命令都敢硬抗，是个男人。谢谢吴老爷的认可，双双是我的妻子，保护她是应该的。妈的眼光不错，明明是我眼光好才对。这个女婿，我认了。你们侮辱双双的话，我可是全都听了。我女儿可是千金之尊，举世无双，就凭你也敢造次？你们侮辱双双的话，我可是全都听见了。我女儿可是千金之尊，举世无双，就凭你也敢造次？算了，不知者无罪，这里由我定夺。好啊，你现在也长大，也该担起责任了。剩下的就由你来处理了。看来我爸挺喜欢你。还不是因为你喜欢我。对不起大小姐，是我们有眼不识泰山。对不起大小姐。下不为例，我还有更重要的事情去办。还记得我们第一次见面吗？记得呀，第一次你就是骑这辆自行车和我在明城局领的证。那我们就趁热打铁，把流程补齐。什么流程？拍婚纱照。问什么？快上车。你带我？对啊，这可是我为你准备的专座。叶公子，请上车。我们结婚了！我和首富千金结婚了！